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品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亲临天下成事县，伞上华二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镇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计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佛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历经伏魔真经，一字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诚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二目首贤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所提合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劫寇平定，魍魉邪魔了无踪影。仙论修身诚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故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异例，涵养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，借此抑郁情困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托客启蒙遗蒙。比肩弱小事前入善，依附压平力令治昏。患者还审事务怠慢，眼叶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是虚拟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敬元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文道明聪。纯阳审查心存贵敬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申诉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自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孝怀随一生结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进战，大忠至正磊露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宜汤罪己节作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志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微鸾显化，修身阐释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淡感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律居道化家庭。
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敏德烘。曾子三省，克直悌谨。黄香枕熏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行。孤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回归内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珠，长准大备。兄友弟恭，亲友义坤。言事家训，告诫祖孙。留德后辈，家园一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。吉祥鸟度，屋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一见兄弟，归是己心。夫和妇顺，如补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中。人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同。今人城中，国有争祥。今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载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敏见。虚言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焕颜直谏，常有未争。今时古业，今业古人。己数愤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引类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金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成金。天地品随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回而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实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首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花。行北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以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苏虎困伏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以血吞章，不昧忠心。资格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只求简中。忠臣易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本。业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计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绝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果存。成人起义，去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
奈何以是独钟以心？翁常仔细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，大考大愿大愿大行，真是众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坚贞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叛轻。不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；不信不威，无耻失仁。大觉不疑，一义殆尽。无隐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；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厉，丝毫不果，拈花言行。是切或戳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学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读诵。主境沉沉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熟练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济，无有半点亏欠诚心。标志不生，魔当不至。爱和言气，七彩祥云。鸿兄画戟，义哉呈祥。真经孝行，转应百命。经传千秋，言则激恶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浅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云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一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红灯。亲在勿乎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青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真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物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实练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实练佛来救，朵朵今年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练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练有神通。满天星朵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魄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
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心领红华显神通，舍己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座，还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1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。誓守自导，誓守自导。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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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文师德，感谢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后学就导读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晚安。谢谢王讲师。感谢领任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王的慈悲。各位点茶师，各位领任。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体，各位同事。各位团体，各位同事。各位同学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体人，大家晚安。